Ni que bollar. Et jag älskar det. Hello， 朋友们好。巧克力球做法非常简单，燕麦片、可可粉、白砂糖、香草香精、黄油、冷却的咖啡，将它们倒在一个容器里充分揉匀。巧克力球是瑞典家喻户晓的一大甜点之一，咬一口下去满口飘香，回味无穷。每年的5月11号啊，还被定为了巧克力球日。这天啊，你会发现到处都在卖巧克力球。瑞典人喜欢喝咖啡，特别喜欢配甜食。对于很多的瑞典人来说，巧克力球通常是他们学会烘焙的第一甜品之一，因为它的制作方法非常简单。先煮好4小勺很浓的咖啡，晾凉，把黄油啊放在微波炉里转10秒左右，略软，然后把所有的配料放在一个容器中揉均匀，用保鲜膜包好，放冰箱1小时，然后再拿出面团揉均匀，搓成条状，分成球形，可大可小，根据自己的喜欢，然后再充分的沾满椰丝，再放回到冰箱冷却1小时之后，就可以享用美味了。喜欢喝咖啡的朋友一定要试做一下，超简单，绿苦的咖啡配上一颗香甜的巧克力球，真的是美味无比。朋友们好，这里是瑞典乡村生活，非常感谢您的观看。下一集啊，将分享我女儿上海的奶奶教我做的红烧肉，非常的美味，请别忘记收看哦，请点赞和订阅，祝朋友们平安健康，快乐常在，下次见。